2009年11月的一天，沈阳军区某部正在进行军事演练。这个指挥所是演练的核心机构，它有21名官兵警戒防卫，他们必须确保这里不被敌人偷袭，因此在演练开始后，这里就一直戒备森严。然而，一位老乡模样的人突然来到了这片警戒区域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你有什么事？卫将啊，家在上边啊。对不起，大爷，前方正在演习，请您绕道而行。尽管这位老乡百般解释，但哨兵还是没有同意让他从警戒区域穿行，而是建议他从另外一条路绕道回去。老乡只好转身离开。但是蹊跷的是，这位老乡在离开警戒区域拐了一个弯后，竟然猛跑起来。看到他矫健的步伐与刚才那个驼背咳嗽的苍老模样，简直判若两人。这位老乡并没有绕路回家，而是来到了一个山坡后面。原来他是这次演练中承担进攻任务一方的战士，警侦连的侦察兵朱泽。朱泽22岁，擅长射击、硬气功、擒拿格斗、拍砖碎瓦。2008年获得沈阳军区特战精兵称号。此时朱泽和2名战士的任务是侦查清楚指挥所的具体情况，为最终完成对指挥所的破袭做好准备。同志们，根据计划安排，这场军事演练早在3个小时前就已经开始，由朱泽担任侦察组长，带领8名组员在夜里23点前完成对指挥所的破袭任务。而担任反侦察组长的刘星光，号称钢牙脱手，曾经参加过军事纪实栏目《军中状元306》2009季的节目拍摄，也是一位优秀的侦察兵。2个侦察组长势均力敌，谁能在这次对抗演练中拔得头筹呢？刘星光他是智谋型的，而朱泽这块呢，就属于那种苦练实练型的。在节目一开始的场景里，朱泽化妆成老乡，本想进入警戒区域打探情况，但从他无奈的离开可以看出，这一轮他已经败北，指挥所的布控情况到目前为止他还是一无所知，要想成功破袭难度极大。我心想这不让过我得过去，因为我来的目的就是侦查情况，因为说从别的地方渗透的话肯定不能渗透进去。时间已经接近正午，朱泽心里越来越着急，因为这已经是他的第2次失败了。在此之前，他的前期侦查不仅没有收获，还差一点暴露了目标。在演练开始之后，他亲自带领2名战士在接近警戒区域进行潜伏侦查。为了避免被刘星光的暗哨察觉，他们一直不敢轻举妄动。但是潜伏观察由于观测范围有限，他们在2个小时内不仅没有得到任何线索，更糟糕的是，正当他们查看地图查找路线的时候，一辆车突然朝他们疾驶过来。突然有个车下来，感觉就是像发现我们似的，当时我们非常紧张。这辆运输车就停在朱泽他们的眼皮底下，这2名战士似乎听到了什么声音朝他们走来，是不是刚才打开地图的时候弄出什么响声了？朱泽他们是不是已经暴露目标了？我们很震惊，然后就发生一些因为我离村庄很近，发出一些小狗叫，然后敌人自以为是小狗，然后上车开车走。几声狗叫让朱泽他们逃过一劫，关键时刻口技派上了用场，这是他们意外的收获。原来学狗叫声并不是专门用来掩护身份的，他们早在7个月前就练习了一整套口技联络暗语。
按照侦察兵专业训练大纲的要求，口技并不在训练科目之内，那么他们怎么会想到掌握这样一套口技技能呢？如果你能够很好的符合周围的环境，综合的运用一些口技，能够达到一个这个很好的指挥效果，而且呢还不能引起敌人的注意。用口技模仿动物声音这种最原始的方法来传递信息，在短距离范围内是最行之有效的。动物的声响不易被人察觉，而且即使被敌人发现，也无法明白其中的含义。这样的提议一下子启发了爱琢磨的朱泽。比如说学这个青蛙叫，学青蛙叫你听呱呱吱声，但是说就是老呱呱的，你怎么还声？朱泽摸索着练了两个月，不仅没有一点进展，还闹出很多笑话来。叮叮叮叮叮叮叮，这种声音不仅不像那些动物声音，还很扰民，也引起了战友们的不满。他们说想这朱泽大胡子有病吧，天天没事能喊什么喊，有事玩会儿好不好。他刚开始简直太难听了，怎么能学像呢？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像嚎叫一样，非常非常难听。朱泽是个认准了理儿不轻易放弃的人，虽然受到战友们的奚落，但他并没有灰心，自己琢磨效果不明显，他决定干脆请专家指教，拜师学艺。自己悟出这东西，没有一个专业指导的话，永远上不了一个更高层次，所以说我就专门找一个老师虚心去请教学习。朱泽通过朋友认识了辽宁的口技演员白德辉，这是一位专业素质非常过硬的演员。跟着白老师学习，朱泽的口技能不能迅速提高呢？有了老师也并不是那么顺利，听到老师模仿的青蛙叫非常逼真，可就是学不会。听老师学的鸡叫非常好听，可自己一学就不是那么回事了，怎么办呢？肯定着急，就是练最简单、最简简单单的，就看老师学的非常简、非常简单，自己学不上来，心里边就说不出来那种滋味。着急归着急，学习还得坚持。在没有更好的方法之前，勤奋刻苦就是最好的方法。朱泽静下心来，按照老师的指导，按部就班的练习着。他那时候呢，一坐就有时两个小时、三个小时，喊的时候嗓子哑了，哑了好了就再喊。我呱，我呱。后期也是经过一些摸索，你比如说在晚上站哨的时候，是吧？我以前查哨的时候呢，就看着过朱泽，因为下哨了嘛，我说怎么还不睡觉呢？在停车中，嘘，哇，他当时就在听。没有与生俱来的天赋，但是经过朱泽反复琢磨，他的口技水平终于有了很大的起色。一些常见动物的叫声从他口中发出来已经很像了。假设比如说这么讲，就是通过鸭子它发出声音的时候，就靠脸腮部，然后往出吐气，然后把这个舌头和这唇部结合到上牙膛。现在朱泽和战友们一有时间就在一起商讨练习，大家你一言我一语，不仅把宿舍里的气氛搞得热火朝天，还研究出了一套作战时使用的简单口技暗语。此次军事训练，口技就派上了用场。朱泽不仅成功躲避了敌人的侦察，还有一个意外的发现，那辆卡车会不会帮助他们找到指挥部？等车子离开之后，朱泽和队员顺着轮胎印记秘密地摸进了一个村庄，绕了一圈之后，发现村子的东南方向果然有警戒的铁丝网。
指挥所很有可能就在附近。负责保护指挥部的刘星光也是一个很有经验的侦察兵，他早已在指挥所里分配好了任务，时刻警惕着朱泽的到来。他的策略是不让任何人接近指挥部，只要能防御到晚上十一点，他就取得了胜利。但是现在才中午十二点，离演练结束还有很长时间，他不敢有丝毫大意。那我知道他的机动能力很强很快，所以我不敢轻举妄动，也不敢大更不敢大意。所以我可能是我们总共二十人，我将十四人基本上全部布在了各个点上。演习所在的区域离村民耕作的地方很近，所以经常会有过往的百姓。下午两点钟，警戒区外来了一辆马车，上面坐着一老一少。这一老一少在指挥所附近的田地上收起了玉米杆。这位年轻人就是朱泽，这次他是怎么混进来的呢？没让我进去，我就往回走。我走完之后，我想，我怎么能进去呢？什么办法进去？我呱一抬头，我看前面有马车。原来在上次失败之后，迎面而来的马车使朱泽又想到了另外一个招数。他跟赶马车的老大爷商量了一番后，两人赶着马车径直朝警戒区域走来。赵二，你们干什么呢？兄弟，我们家地在这边，家里边没有财物，上这把这个咱家的地这个苞米摘的。这次折返回来，已经在警戒区更换哨兵之后，他自称是老大爷的儿子，要前去警戒区里的田地上收玉米杆。为了不影响百姓的正常生活，哨兵允许朱泽他们进入了警戒区。朱泽开始边收玉米杆边留意周围的情况。这次能进入警戒区，除了哨兵换岗不认识他之外，还有一个重要原因，就是他的化妆技巧。无论是一开始那个年迈的老人，还是后来跟着马车走的年轻人，外貌以及性格都跟军人有很大不同。朱泽今年也才二十出头，他是怎么做到装谁像谁的呢？你比如说我要扮一个老年人，神态、声音、穿着打扮这些细致的方面，包括这个面目的这个表情啊，还有一些面目特征上下功夫。侦查中的化妆不是为了漂亮，而是要隐藏真相。改变一下年纪或者性别更有利于隐藏身份，但是装扮的难度比化妆要更加困难。朱泽为了锻炼自己的演技可没少下功夫，他甚至还被称为小魔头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这臭小子以前经常忽悠我，有时候他经常开玩笑，他这人比较神叨了。原来朱泽以前经常化妆去忽悠别人，现在还把手艺传给了战友。这位女士乍一看还挺像那么回事吧，她就出自朱泽的手笔，正在门岗忽悠哨兵。朱泽虽然凭借着自己的化妆技能混进了警戒区，然而这一老一少的出现还是引起了刘星光的注意。我是注意方位比较近的哨兵要向那边靠拢，密切观察一下他的行动和动静，以免出现不测的这个情况。虽然哨兵时刻注视着这一老一少的行动，但是朱泽已经发现了指挥所的帐篷，而他们所处的位置又是半山坡上。没过多久，他便确定了指挥所的布控情况，四周的地形他也看了个一清二楚。之后他们赶着马车离开了。朱泽从小生活在黑龙江北部，而这位老大爷生活在辽宁南部，他们一起跟哨兵周旋。要是朱泽在说话上和老大爷稍有不一样的口音，哨兵应该很快就能听出破绽。这让人不禁想问，朱泽怎么会说辽宁南部的方言呢？
哎呀，部队会组织跨区域演习，就说你假如说给你跨这个到一个陌生地带的时候，你不会说当地的方言，一开口就会露馅。原来为了防止因方言暴露身份，朱泽早就开始琢磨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。在连队里有一个话吧，供战士们打电话与亲属联系，而打电话时一般都用家乡话，这里便被朱泽当成了学习方言的第一课堂。没想到一开始还惹得战友们很生气，反正就是他比较不爱吱声，也不爱说，就是自己想学他好像是不好意思，因为他是班长，好像不好意思去给我们学似的，他偷听我们说话，学自己学。何老板，你学你到晚上你找我，我教给你一个腿脚大样方言。没这意思，不想学。何老板，你教一下。不要，你要学腿脚大样，不知道不对吗？不行，教学你教何老板。不行，就教学学点什么，我不练。当然我说了，我说打电话是隐私，我说但是你要跟人说一下，万一谈到你不该听的呢，是不是？谈涉及到隐私的，这就不好了。得知朱泽的初衷后，战友们不仅谅解了他的冒失举动，还在平时聊天时主动提供一些机会让朱泽旁听。没过多久，朱泽在使用方言方面便有了很大的进步，东北其他地区的方言他已经基本掌握了。信手拈来的方言帮助朱泽蒙蔽了对手，在与哨兵周旋的短暂时间里，他迅速记下了敌人的兵力部署，观察好周边的地理环境后，他很快制作出了破袭时的进退路线以及作战方案。敌指挥所周围设有四个固定哨兵，距敌指挥所前方20米处有一简易公路，设有三个蛇腹型铁丝网，备有两个固定哨兵，三个流动哨兵。等到天色变暗的时候，朱泽把战友们分成三个小组向指挥所开拔，执行最后的破袭任务。他带领了一组队员没走多远，就被前方一处断崖挡住了去路。经过对地图的分析，他们这条路是到达指挥所最近的通道，天色已经昏暗，如果从村子后面秘密绕行，要耽误2个小时的时间。而且白天侦查时，朱泽发现断崖处的防御力量比较薄弱，爬上断崖是最好的行进路线。那个位置是一个断崖，你们也知道是很难上的，当时我就是部署兵力的时候，那个地方的兵力相对少一些。这个断崖坡度接近90度，再加上身后背囊的重量，行动异常艰难。不过朱泽的攀爬技术非常过硬，在全师的攀爬比武中他得过冠军，所以没过多久他就爬了上去。而后我们清晰地听到了两声乌鸦的叫声，这是朱泽告知其他队友上面安全，可以继续前进。听到信号后，其他两名队员也爬上了断崖。经过一路奔袭，朱泽这一组来到了指挥所的右侧，开始潜伏。由于他们一共有8个破袭队员，而刘星光有20个队员在这里守备，强攻肯定是不行的，只能伺机而动，实施偷袭。然而正当朱泽思考下一步行动计划时，意外发生了。当时好像是我就是旁边的一个战友，就是在匍匐前进中碰到一个石头，击响了一块石头用枪，所以说报了我们目标。朱泽一看情况不妙，头脑一转，立即将计就计，命令第三组从左侧实施佯攻。这连续的乌鸦叫便是行动信号。
而他这组战士则按兵不动，等待破袭机会。察觉到情况的刘星光立即调集人手，迅速朝发出声响的指挥部左侧包抄过来。基本上我调的兵力指挥所固定哨没有动，还有前侧靠道路两个哨兵没有动，基本上其他哨兵全部集结到那个点，对他们实施打击和抓捕，抓捕也成功。刘星光的合击组织得非常成功，很快就擒住朱泽的两组队员。但是就在他们准备去围剿剩余的敌人时，指挥所前面忽然窜起一股浓烟。看一冒烟，当时我就一个动作，一拍大腿，完了。原来朱泽料到刘星光的攻击能力很强，他带领了一组队员悄悄突进指挥所，将哨兵擒获，迅速点燃了发烟罐。21:15，演练以朱泽破袭成功而提前告终。我们已经破袭成功，不许动，快武器。朱泽继续钻研着新的作战方法，他的勤奋和执着必将成就一个侦察兵独特的口技传奇。军营高手云集，他们身为普通军人却都身怀绝技，超群的本领究竟从何而来？投身军营历经锻造，他们如何脱颖而出？又曾留下怎样的成长足迹？军事纪实新春特别节目《军中状元360》2010季近期播出。